这个故事要从一堆羊屎豆说起。众所周知，羊屎的营养是很高的。仔细观察就会发现，羊屎里不只有羊屎，还有未经消化的种子。一转眼，种子就变成了幼苗；再一转眼，幼苗就变成了一棵100年大树。这不，故事就开始了吗？在这个100年大树上，有着一个100年的鸟巢。鸟巢的主人是鸟界的社交悍匪织布鸟。他们花了100年时间才建造了这个巨大的鸟巢。如此大的干草堆，不拿来烧火可惜了。真是一个悲伤的故事。需要说明的是，这块可不是我放的啊，都是因为一滴露珠充当了放大镜的作用，刚好把太阳光聚焦在干柴上，所以才酿成了这个悲剧。不过没关系，只需要再花100年就可以再建造一座鸟巢。这次的鸟巢比之前的更大。为了让鸟巢更结实，勤劳的主人不停地往上加材料。这么大的重量不能掉下来吧？虽然鸟巢损失了一部分，但幼鸟也砸死了一堆，真是一个悲伤的故事。不过没事，剩下的鸟巢依然可以担起重任。正如我所说，织布鸟是个社交悍匪，只要是对它无害的朋友，它都来者不拒。就比如这群大黄蜂，他们在鸟巢上面盖起了自己的房子。对此，织布鸟表示欢迎，毕竟谁会拒绝送上门的食物呢？织布鸟拉了一坨屎，对黄蜂表示感谢。黄蜂也是知恩图报，抓紧时间繁殖，为织布鸟提供更多的食物。这块可以控制后代的性别，如果给自己的卵受精，就能生出雌性黄蜂；如果不受精，就能生出雄性黄蜂。妈妈通过震动身体刺激一下幼虫，幼虫就会释放一种营养唾液，妈妈吃了呱呱叫，身体好。为是的地，别人啃老，你是啃小，真是一个负责任的妈妈。同样的操作，这蚂蚁也会通过按摩树枝上的橙色物体，就可以获得甜蜜的尿液。这种物体看起来像是树枝，但实际上这是一种叫介壳虫的小臭虫，它来树干上是为了吸食树枝，但很容易暴露，需要一把保护伞，所以他们用一滴蜜露引诱蚂蚁，作为回报，蚂蚁也会极力守护他们的蜜罐。你看，这就是互惠互利。